各位请看。哎喂，你往外走吧，你看见我了吗？哎，这在这在这。怎么就你自己？你男朋友呢？不说好一块过来吗？刚不是一开始说好一起来吗？结果到时候来事儿了，就是开会啥的，然后我自己就过来了。那他还过来吗？过来他应该等明天或后天过来吧。他一直都这么忙，平时也这么忙。对，一直都这么忙。他最近不是他一直有服装厂吗？想要建立一个自己的品牌。好了，开始疯狂的忙。然后现在平时也不怎么理我，就告诉我开会什么的。那谁知道他开会呢？要是你能不多想吗？就每天在一起的时候也在玩手机，然后开会都不知道跟我说他去哪。行，你也先别着急了，既然来了，咱们就听听老师们的意见，行吧？咱先走。我这一次真的就想要看看老师怎么。带着一颗探求的心走进了这个节目的现场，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董先生，29岁，来自辽宁个体；女嘉宾王女士，22岁，来自辽宁学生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！今天是来找老师解惑的，对吧？是。最大的疑惑是什么呀？就是他为什么不能体会我的心情，不能了解我在想什么。两位恋爱多久了？1年多了。女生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呢？觉得他不关心你呢？就是一开始的时候还挺好的嘛，然后后来他家做服装的，然后想要自己创立一个品牌，是属于自主创业那种，然后就不停的忙，然后开始忽略我，然后打电话找不着人，然后也接触了更多的异性，让我特别没有安全感。特别没有安全感啊，你说点具体的事儿好不好？就有一次我逛街的时候，正好看着他跟一个小姑娘吃饭。我当时我就问了一句，我说你现在干嘛呢？他告诉我开会，然后我就直接拍张照片发给他，我说解释一下吧。后来他跟我说，这个女的是一个朋友要走了，然后请人家吃一个饭。我就纳闷了，那你说你就是普通朋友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一声？我从来没有说要求过你必须跟所有的女生都断了联系，我可以让你有异性朋友，你为什么不说呢？我觉得你不说就是心虚呗。我觉得没有必要这种事情就要向你汇报吧。你不是就是骗我吗？你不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说你在开会啊？再说了，我一次撞见了，那我没撞见了多少次，谁知道你干啥呢？好吧，这事儿我们先放在一边啊。除了他骗你之外，还有什么让你觉得不安全的？不是他骗我，不是一次两次，就是他有一次晚上饭局也是啊，告我晚上吃饭有客户什么的，完事儿我在我朋友的朋友圈里看着小视频，他跟那个一群小姑娘小伙子出去唱歌了，然后我问他也是都不说。之后我跟你解释过嘛，因为那次我跟朋友跟客户先吃饭嘛，快结束的时候正好一个很久没见的朋友。那你不能跟我说一声吗？不是，因为我觉得没有必要打扰你吧。我问个问题啊，他的朋友什么都知道你们这种关系吗？男女朋友的关系？我们只有好朋友知道，就是特别亲的，就是天天见面的，他肯定是就必须得说了啊。然后他就从来不在朋友圈秀恩爱，你说我们在一起1年多了，从来没有在朋友圈就是认真的表示过，哎，这是我女朋友，或者是哎，我跟我女朋友出去了，从来没有。你是不是怎么了？不是，其实我拿不出去手呗。其实我真觉得你这种想法其实就是很幼稚的啊，因为我觉得朋友圈秀恩爱根本不是安全感的主要来源嘛。我觉得只有一个男生他在事业上越来越好，他越来越努力，这样等你真的有一天有困难的时候，我可以替你去解决困难，而不是当时的几句不痛不痒的关心。我觉得这应该是男人应该给女人的一个安全感吧。好吧，男生说不需要秀，对，只要我有实力你才会有安全感啊。你说的是另外一种安全感，肯定不是女生想要的。对啊，而且你说他有实力了，那肯定说会有更多人会被他就那个感觉。那你说你就这样了，然后你还不秀，给自己留后路。有留后路吗？我根本就没往那想，我心思基本上全在工作上，这他天天疑神疑鬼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除了这个还有别的吗？还有就是他这半年吧就不停的出差。我想要偶尔就是陪他出差一起去，他总是跟我说啊他忙他没时间照顾。但我觉得我又不是小孩，我自己出去玩呗，那晚上了是不是开完会了，他不可能24小时忙，开完会了以后过来找我一起吃个饭溜达溜达挺好的，就是各种理由拒绝我。然后有一次是去南方的时候，他上午跟我说哎我要出趟差，
一问，下午的飞机就走了，然后就没人没人了。一晚上我疯狂的给他发视频打电话，而且我9点发的视频，我觉得你再怎么样9点了你能回去了吧，能接一下吧，打电话关机，视频微信就肯定都不回了。就是我那次也是就临时决定了嘛，再说我下飞机之后我 接着我就去看工厂了，还有陪客户什么的，然后晚上回到酒店我真的特别累，我电话也没多少电了，我就睡着了。我好奇在就是你回到酒店那一串你打上出租车是不是能看一眼手机，能不能给我发一个微信。主要我也没想到我回去能睡着嘛，再说就是没想到我就是我睡着了肯定是我累了吧，你应该能想到这一点。那你还第二天早上醒了之后都100多条微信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从哪来的这么多词儿。哦，你是想不明白是吧？我就想不明白他为什么他老说我不关心他，我不关心他的话我第二天就是你就是不关心我、啊、不是，那我第二天早上一睁眼我就冲上电了，我当时还很担心，而且我当天晚上做梦我觉得我好像都梦到你。那早干啥了，你真的梦见我我真的觉得做梦梦到你。但是第二天早上你为什么就不能理解一下我这么累？你真的不知道他为什么给你发那么多微信吗？他应该是担心我，因为我毕竟在外地嘛，回酒店的时候我真的很累，到时候我就这行吧，我们就算没什么吧，姑娘这事儿就过吧，讨论下来的结果就是这么一个结果。你想跟人一起出差，人家不愿意跟你出差，所以就这样了吗？而且他每次就是我一生气什么的、嗯、总是那种就是贼敷衍，你跟我闹什么呀，我很累啊，你自己不能理，那我怎么想，你不考虑考虑我。因为有的时候我觉得你就是真的是很幼稚。你看他这张嘴脸，他有的时候闹的一些情绪我觉得根本就没有必要啊。你比如呢？就比如说，就是像他之前说的什么，就是晚上我出差了，然后他没找到我，我觉得他根本就没有必要发100多条微信，因为你已经找不到我了，你发10000条你也找不到我。哦，这是他的逻辑啊，没有必要发那么多。你有毛病吗你？我生气呢，你就觉得我没有逻辑？小姑娘，你跟小姑娘讲逻辑。不是，你正常生气，你干点别的高兴的事，你看一看别的东西呗。他那意思就是说，你要生气的话，你跟别的男生吃个饭什么的，对，挺高兴的，看个电影什么的，你也可以气气我，是这意思吧？我是这意思吧？我就是正常朋友吃饭，我从来都没有说过他什么，也唱个卡拉 OK 啊，吃个饭什么的，正常，可以哈。我觉得可以啊。好，然后这个你晚上找他，他也可以一夜不给你回电话，对吧？然后他第二天只要告诉你说，哎呀，你个老男人呢，你发10000条就是，我不知道你发10000条有什么用啊，可以不？这个因为可以不？不可以，因为还要加一条，我只要在梦里看见你对可以啊。哎，你以前谈过恋爱？谈过。因为什么分手的呢？我之前一段感情5年吧。他这个5年的事儿，我一直想跟他说，但是我一直都没说。啊，那你说，就是、你说，我这嘴欠的啊，你说。就是，其实我所有跟他找事儿啊，或者是怎么样的，跟他有一个5年的女朋友也有关系。哦。是因为有一次我，也是我不对，我翻了他手机。嗯。然后我看到他朋友圈有一条锁的他前女友的照片，一直没有删过。然后我其实一直没跟他讲。我就是总是话里话外颠到他，我也会告诉他啊，我跟我以前的男朋友我从来都不联系，都删了，但是他从来就是还是没有删过。我想说其实两个人能够在一起嘛，就应该天天都应该开开心心的，根本就没有必要因为这样一些小事情去让自己就是不高兴。觉得这是小事吗？因为我们正常在一起5年嘛，他也陪伴我一个人生的一个学生时代嘛。那你能发他照片、就是、你发不了我照片。不是，就是谁都有一段回忆嘛，我就觉得这个他不会影响到我们之间的感情。你没有必要拿这个东西出来说事情的。好好好好好，问问啊，你是更介意他现在对你的这个种种，还是更介意他的手机里有一个谈了5年的女朋友的照片？我都介意。哦，就是。所以你愿意跟他一起出差？对、啊、你想陪伴他在他身边，同时也看看这小子到底在干什么，是吧？ 我其实想要的就是一个态度。啥态度？就是比如说像他做什么，他其实完全可以跟我说。我不是一个就是说是女的就不行，或者说你很累，你不是说不让你睡觉，通宵陪我干什么？我就是想让他知道我在担心他的时候他能让我安心。就包括说前女友，就是因为我觉得可能心里还有，所以让他才就这么对我。就你很在乎他呗？对啊。
就是我每次出差基本上隔一段时间就会打一个电话发一个微信，我知道你在关心我，但是我觉得我忙的时候你就不要这么打扰我。是因为你不回我呀？哎，你嫌他烦吗？不烦，倒不是烦。为什么用打扰这个词儿呢？就是有的时候嘛，他来电话，我正好在人谈事情的时候，他电话响，那我就觉得这好像就对。你跟我说完以后，我是不是从来再也不敢给你打电话了？不敢打，为什么不敢？我只敢在微信里问一句，我说你方便打电话吗？因为我就怕人家在忙，我打了电话确实是打扰他，所以我每次都得问。我没有，就你跟他通电话，还得先用微信询问一下，是这意思？我哪有你说那么凶？问一下啊，今天女生来是问什么来着？我想知道，就是是我的问题还是她的问题？你的意思就是说，在你心里，你觉得这个男生好像不是那么在意你，是这意思吧？对。男生，你今天来是为什么呀？其实我不是不在意你，就是在意你的方式其实很多。你用了什么方式在意他？你给我举一个例子。我就是觉得我应该现在应该把所有的心思用在我的事业上嘛。明白了。这样，只要我的事业上好了，那么以后的生活也会更好的。哦，明白了。好了。各位老师看看应该怎么办吧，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他为什么留着那个女孩的照片？我相信他并不想回头，也不是说爱她胜过爱你，而是因为到了一个人生阶段，一个年龄阶段的时候，回忆有时候就是我生活的一部分，我在意，虽然它过去了，但我也在意。我不知道姑娘能不能理解你们之间的矛盾就在这里，他不可能像你希望的那样去在乎你，他不可能像你希望的那样的去爱你，是因为他现在这个状态没有那么样可以全身心投入一份爱情的能力。不是说他爱无能，而是在这个快要而立之年的男人的生活当中，他需要付出力量的地方太多。那我分给事业多了，那可能留给你的时间就少，不是不爱。所以如果你要尝试从这个角度去想，可不可以多去理解他一点，接受这样一个不同年纪所产生的冲突，然后也要让自己成长起来，去规划一下我的未来。我想跟男孩说的是，你要适度地增加他的安全感，就像女孩子刚才说的，我觉得他要求一点都不过分啊。你在回酒店的路上，你打车的时候发一个微信说我已经结束饭局了，我要回到酒店了，或者你到了酒店说我很累了，亲爱的，我今天跟你不聊了，我先睡觉，明天我们再聊好吗？可能只不过你手指一摁，一秒钟的时间都可以解决事情，你没有给他这份安全感，错就在你。如果你希望能够跟他有一份稳定的感情，给他一个未来，那你一定要调整。如果你继续这样下去，我真的认为你不够在乎他。谢谢。好，谢谢袁老师啊。寇老师，请问你对前女友还有任何的余情未了吗？没有，因为我们之间分开也有两年多了嘛。分开两年多又怎样？那比起来，你的前女友是比她不幼稚？不是，就是我主要是。
女孩争气点吧，你希望她更在乎你，对不对？你希望她更能够向你报平安，对不对？更能够打开心扉跟你说话，对不对？你一路不断的抠她有用吗？没有。没用的事为什么还要做呢？没有用为什么不换个方法？如果证明了她真的不在乎你，那么去找在乎你的人。你越追着她，她越不稀罕，人还嫌你幼稚呢，争气点。好，谢谢老师。谢谢寇老师啊。来，寇老师，你们俩的事情摆在这儿非常的明显。他说他不会浪漫，把一个谈了五年的女友的照片一直保留着，这就是一件最浪漫的事情。但是发你的照片一张都不想发。也许他会说我的所有的精力都在上一段感情当中耗尽了，我变成熟了，我没有那么幼稚了。但不可否认，爱情就是件幼稚的事。六七十岁的人都会因为一段热恋而变得幼稚起来，这是人的本能。所以时至今日，他为什么会这样对待你？很简单，你没有点燃他，他没有那么爱你，没有那么在乎。他要出差就出差，想唱 K 就唱 K， 想跟别的女孩吃饭就吃饭。他为什么找一个你这样的女生？因为你好打发，把你放在那儿，你就搁在那儿。而事实上，在生活当中，有一种女朋友或男朋友，其实就是一种摆设，告诉大家我是一个有女朋友的人，而且长得还不错，但是我并没有那么爱人。爱人不是搁在那儿做摆设的，是放在心里面捧着的。但显然你肯定不是。心爱的女人的那张照片在电脑里面永远存放着，久久不能释怀。待会儿黄金六十秒的时候，如果你可以坦率的这样去承认说，我确实不够爱你，但是找你做我女朋友其实是我自主的选择。如果你觉得我确实不够爱，那么我表示道歉，并且我也的确不能像对前女友一样对你身上投入相同的感情。如果你觉得这不公平，你可以离开，我对你表示一份尊重。但如果你还很虚伪的说我就是爱你，我就是忙，为了创造我们的明天，不要说我鄙视你，你也不用哭了，算是你的人生的一段成长吧，好吗？甚至你哭的时候，你看他都没给你递一张纸，他有多爱你呢？就这样。有的时候说这个爱情当中的这个感觉是怎么来的，这就是人的平衡感。其实今天我们看到的其实就是一种不良性的互动的爱情。互动不好是什么？跷跷板玩得顺的时候，你跳起来我低下去，你跳跳就很和谐。这就是人们常说的恋人之间的默契。你自己心里想他爱你还是不爱你，都不要问老师，因为跷跷板你们已经跳久了，你知道是平衡还是不平衡，你知道那个板子有没有随着你的节奏荡，或者在你们俩的节奏里保持一个平衡不动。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。我想说，我刚认识你的时候，就是你在工作上特别努力，特别的吸引我。当时，我就想，以后能通过我自己，让你天天都快快乐乐的。但是我不知道，也许是我的问题，忙了之后对你的关心就不够了。然后，加上你平时太多太多的，就是在我忙的时候，太多的一些任性嘛，就是让我觉得现在真的我们在一起不是很快乐。所以说我希望我们都冷静冷静。我觉得你可能真的就没有那么爱我吧，也可能是我做的不够好。请亮灯吧。哎，请回，谢谢你们，请回请回。请关门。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、爱奇艺、乐视视频、PPTV 聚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。看结果吧，请开门。好，谢谢三位老师啊，谢谢你们，挺好的结果。我觉得这是对这对年轻人来说是最好的结局。男生今天算是坦诚了，女生今天算是。